广汽新能源牵引车，整车搭载双永磁同步电机，电机功率峰值可达460千瓦，可以迸发21000牛米，超大峰值扭矩。动力性能媲美626马力传统燃油车，搭配4档 AMT 变速器，即便在起伏国道、坡道路段重载行驶，也能做到起步迅猛，爬坡轻松，彻底摆脱动力迟滞问题。